我刚犯了个大错，让我解释一下。这是世界上最强的小袋，能修复一切，它甚至能组织漏水。所以我有了一个主意：如果我用纸板和小袋坐船，会发生什么？我能在水里用它吗？让我们看看吧。首先，我的付钱给支着下帮我造船。经过几个小时，他终于完成了这艘船。现在让我看看能不能把它当做船来用。好了，伙计们开始吧。不可能，它漂不着。摸中上车。天哪，成功了。天哪中，你在下沉。 No！